喜欢一个人，始于颜值，陷于才华，忠于人品，痴于肉体，迷于声音，醉于深情。2016年，肖战作为主唱加入了偶像团体 X9 少年团，正式出道。之后的3年，肖战一直兢兢业业努力学习成长，不仅带领着 X9 少年团活跃在各个综艺节目，而且他本人也是接到了不少剧组的邀约，这其中就有《陈情令》。肖战的一条动态，甚至他的穿衣搭配都能成为热点。虽然在2020年年初深陷数字风波，但是他选择蛰伏，并没有被外界的无端猜疑影响。在2021年初，肖战终于又一次凭借《斗罗大陆》中的出色表现，再一次征服了大众，再一次站在了娱乐圈顶端。那么，究竟为何肖战就可以这样可持续性的受欢迎呢？现在不管是肖战的粉丝还是路人，在看到这个大男孩之后，都会有一种莫名的亲切感，这跟他那双瑞凤眼有极大的关系。早前就有综艺爆出过肖战一家三口的合照，他的颜值就是完美遗传了父母。肖战的妈妈不仅是在当年，就算是放在现在也是神仙颜值。不仅是颜值出众，肖战妈妈还很时尚，发型以及整个穿衣搭配所展现出的气质，在那个年代绝对是独领风骚的。即使现在肖战妈妈的颜值也丝毫没有减退，依旧可以吊打。肖战还有一双大长腿，说他是行走的衣架一点也不为过，甚至有点委屈他的身材。肖战从小就饱受各种艺术形式的熏陶，使他较之同龄人更具艺术特点。娱乐圈有一个不成文判断一个艺人才华的标准，那就是要有代表作。肖战是以歌手身份正式出道，《夜空中最亮的星》、《我的中国心》、《恼人的秋风》等歌曲都已成为他的代表作。影视方面，《陈情令》不仅是他的成名作，更是代表作，也是历经播出坎坷的《狼殿下》。虽然肖战不是男一，但是这部剧却是靠他才有如此耀眼的数据。正在播出的《斗罗大陆》同样，我们不仅看到了肖战的演技更加成熟，而且他在剧中展现出的那种气质，已经完全可以说明他已经开始融入角色。这一点对于一个演员来说至关重要。最美表演的导演是这样评价肖战的：始于颜值，陷于才华，敬于人品。祝福肖战未来的发展道路越走越宽，越走越顺。